旅客您好，第二月台 A 侧即将进站的是20点35分经由山线开往三义区间车。各位旅客你好，第二月台 A 侧即摆要进站的是20点35分经由山线开往三义区间车。 各位旅客您好，第一月台 B 侧即将进站的是20点31分，经由北回线开往双峰2024太鲁阁自强号。各位旅客您好，第一月台 B 侧即将进站的是20点35分，经由北回线开往双峰 B 号 B 太鲁阁自强号。班次列车为太鲁阁自强号。 在第一月台 B 侧1车至8车的位置候车，班次列车不发售无座位车票。我想这站是20点1楼东侧前跳口认领。